顾西城，干什么？我饿了。饿了就吃这个。是好天气，如果我们能一直放进，说不定我明天就愿意。你再看下去，我要收费了。一起去走走走走。先来100块钱的。你晚饭没有吃饱吗？这么快就饿了？我不是已经告诉过你了吗？我特别能吃，也特别爱吃，但是晚饭是梅姨做的，我不是怕又加料。相同的手法，奶奶不会再使用第2次了。也不是啦，我以前做直播太忙，经常顾不得吃饭，所以晚上1碗泡面就是1天的主食了。1天就1顿啊？你有必要这么忙吗？我可听说你手里面的资产并不少啊。那是是我以前花钱太大手大脚了，手边的流水都用去买奢侈品了，包包、高跟鞋什么的。吃吧。你不陪我一起吃吗？我从不吃宵夜。那为什么是2碗啊？你一直都是这样吗？什么？双数。你的所有东西，书架、床头柜、洗浴用品，包括藏书，都是一模一样的双份。办公室里更不用说了，我第1次去面试的时候，就发现你办公桌上所有的东西都是一模一样的双份。胡锡成，你这个叫偶数品。对，偶数。你是怎么会有这种奇怪的嗜好啊？这没什么奇怪的吧？我只是喜欢东西成双并排、不落单的感觉。
我讨厌这世界上一切孤零零的物品而已。可是世界上没有任何一样东西是一模一样的呀。但我可以在我的能力范围之内，让它们尽可能的完全一样。可是这是人为的呀。顾西城，你是有强迫症吗？这和你好像并没有什么关系吗？你别误会啊，我只是想帮你。贺小姐，我希望你搞清楚我和你的关系，遵守我和你签订的合约。我不需要你来指点我的生活，更不需要你来剖析我的人生。顾总，我不是，顾。啊！喝酒。喂，西西，救我！救我！安，你在哪儿呢？怎么那么吵啊？我在酒吧，我现在给你发定位了，你过来接我，快点！你不能打电话，喝，快点喝酒。我没说不给你喝，我现在就给你喝。没说不给你喝，我现在就给你喝。干了啊！这个安，算了，今天还是别惹他了，我先去救安安。人呢？不会这么晚又出去了吧？安，在哪儿啊？你不行，你没有我厉害。喝啊！给我喝。我司徒说喝酒。喂，司徒，你在哪儿？帮我查一下